故事要從高二那年，那時候的姜時雨是江城一中公認的風雲人物，他家境顯赫的讓人不敢直視，長了一張讓全校女生屏息的臉，性格卻惡劣的像個剛出土的噴火龍。而我黎星星是一個每天為了省下5塊錢公交車費，不惜起個大早自己做便當的貧困特優生。在那個階級分明的校園裡，我原本只想當一粒安靜的塵埃，直到那個中午，姜時雨像個不速之客闖進了我的天台。他看着我那個洗得發白的舊飯盒，嗤笑一聲，現在居然還有人帶這種像狗盆一樣的東西。我當時剛被數學試卷折磨得頭暈眼花，直接回了一句，狗盆裡裝的是美食，總比大少爺您肚子裡裝的廢話強。姜时雨愣住了，隨即像是發現了新玩具，竟然搶過我的筷子吃了一口。那是他第一次吃我做的飯，表情從嫌棄到僵硬，最後變成了震驚。黎星星，你这飯鹽放多了，你也太硬，簡直是垃圾。但他一邊罵，筷子卻沒停過。他在我目瞪口呆下把那份垃圾吃得一乾二淨，連顆點綴的蔥花都沒留下。那時的我太笨，完全沒看見他低頭吃飯時耳間悄悄泛起的紅暈。從那天起，姜時雨就成了我的飯盒收割者。每天中午，他會準時出現在我課桌前，帶着他那種標誌性的欠扁笑容。黎星星，今天又做了什麼毒藥？拿出來，本少爺幫你以身試毒。全校都以為他在霸凌我，可只有他自己心裡清楚。為了能名正言順搶我的飯，他拒絕了家裡司機送來的昂貴和牛便當。他會故意在體育課後大汗淋漓地跑過來，就為了能坐在我身邊分走那一碗賣相普通的炒飯。他覺得那是他聽過最動聽的下課鈴，因為那代表着可以見到我。有一次，我實在被他煩得不行，故意在飯盒底層鋪滿了他最討厭的青椒。我心想，這下你總該知難而退了吧。當他興沖沖地打開飯盒，看見滿眼翠綠時，他的臉色比青椒還要綠。他指着我，手指微微顫抖。黎星星，你這是在謀殺？你這青椒切得像瓦片一樣厚，是想個死我嗎？我得意地挑眉，不吃就還我。他一邊罵你這個惡毒的女人，一邊咬着牙，閉着眼睛，把青椒全部吞了下去，最後還不忘喝掉我保溫瓶裡的紫菜湯，心滿意足地打了個飽嗝。他在沒人看見的時候，偷偷看着我收拾飯盒的身影，眼底是藏不住的溫柔。那天傍晚，江城突然下起了暴雨，我縮在學校门口，看着雨幕發愁，因為我連一把多餘的雨傘都買不起。姜時雨原本已經坐上了家裡的車，卻又冷着臉從車上下來。他大步走到我面前，手裡拿着一把巨大的黑傘，語氣極度不耐煩。黎星星，你這呆子沒長眼睛嗎？沒看見要下雨了，上車。本少爺今天心情好，帶你去體驗一下什麼叫速度。我倔強地搖頭，不順路。姜時雨像是被氣笑了，他猛地拉住我的手腕，力道雖然大，卻巧妙地沒讓我感到疼。他不顧我的掙扎，直接把我塞進車內。司機在前面眼觀鼻鼻關心，姜時雨坐在我旁邊，故意側過臉不看我，冷冷地對司機說，去城西。司機愣了一下，少爺，先生在城東等您開飯。姜時雨皺起眉頭，廢什麼話？我說去城西。那一刻我才知道，他家住在城東，我家住在城西，我們之間根本沒有任何順路的理由。他在車裡一直保持沉默，只是在下車時又丟給我一副毛茸茸的粉色兔子手套，上面還缀着2個蠢乎乎的長耳朵。他眼神躲閃，
語氣僵硬地說：“這是買大送小的贈品，你湊合用吧，別等下凍僵了，沒法幫我寫作業。”其實那對可愛到過分的手套，是他昨天跑遍了3條街，在精品店裡挑了半天，特意選的最保暖的一款，手心處甚至還貼心的塞了2個剛拆開的暖暖包。我握着那副熱乎乎的手套，看着他車子消失的方向，心裡第一次泛起了一種異樣的味道。我們在天台度過了無數個中午，他給我講他家那個冷得像冰窖的客廳，講他那個只會給錢卻從不回家的父親。我聽着聽着，原本對他的討厭竟慢慢化成了憐憫。我也開始學着在炒飯裡多加肉末，多放一個他嘴上嫌棄卻吃得飛快的煎蛋。我以為這種吵吵鬧鬧的日子會一直持續下去，直到高考前夕，江家突然發生了巨大的動盪。姜時玉在一個深夜徹底消失。在那架飛往倫敦的飛機上，姜時玉盯着手機裡偷偷拍下我的睡顏，盯了一整夜。他帶走了沉重的行李，卻把所有的胃口和心跳都留在了那個潮濕炎熱的夏天。10年後，我成了這座城市最负盛名的金牌營養師，專治各種富貴病和心因性使障。當院長親自拜託我去照顧那位身價1000億的神秘病人時，我萬萬沒想到，推開房門看見的会是他。姜時玉躺在病床上，比記憶中那個張揚的少年瘦了一大圈，他的臉頰微微凹陷，下頜線凌厲得像刀鋒。當我進去時，他正隨手將一盤昂貴的松露料理掃落在地，拿走。這種連靈魂都沒有的東西，看着就讓人作嘔。我深吸一口氣，走過去，平靜地對上他的視線。姜總，10年不見，這亂扔東西的毛病倒是跟您的身價一樣漲了不少。姜時玉渾身劇烈一震，他慢慢轉過頭，看見我的那一刻，他眼底那層堅冰竟然在一瞬間崩裂，但他很快掩飾住了眼底的瘋狂思念，冷嘲熱諷道：“黎星星，你還活着啊？我以為你早就掉進哪個飯鍋裡淹死了。”他聲音沙啞，聽得我心間一顫。托您的福，我活得挺好，不像某些人，明明有1000億資產，卻要把自己餓成一根電線桿。他冷笑一聲，偏過頭看着窗外凋零的枯葉。這世界上的飯，一股子虛偽的工業味道，沒一個能吃的。我心裡微微一動。這10年他在國外白手起家，在商場殺伐果斷。他吃過最昂貴的飯局，但在那些精緻的餐盤裡，他找不到那個能在炎熱夏天陪他一起在天台吹風的人。第2天，我沒帶任何高級食材，在小廚房裡炒了一份最普通、最不講究的碎蛋炒飯。為了還原當年的味道，我特意多放了一點點粗鹽，還故意切了幾片厚如瓦片的青椒鋪在最上面。當我推着餐車進入病房時，姜時玉的喉結明顯滑動了一下，他死死盯着那個飯盒，語氣顫抖：“黎星星，你這是在侮辱我的智商嗎？本少爺現在哪怕是快死了，也沒淪落到吃這種乞丐飯的地步。”我沒說話，只是安靜地收起餐盤，愛吃不吃。這是我最後一次為你開火。姜時玉像10年前一樣猛地按住了我的手，他的掌心滾燙，力道卻大得驚人。你敢走試試？他拿起勺子，顫抖着送進嘴裡第一口，眉頭瞬間皺得死緊。米還是這麼硬。黎星星，你這10年都在混日子嗎？第2口，他眼眶迅速變紅，鹽還是放這麼多？你是想鹹死我，好繼承我那些遺產嗎？第3口，他吃得飛快，眼淚大顆大顆地掉進飯盒裡。姜時玉，你哭什麼？我放輕了語氣，心裡隱隱作痛。他抬起頭，聲音哽咽得不成樣子。
黎星星，這10年，我真的餓壞了。他在國外的無數個深夜，是靠着回憶那股焦糊的碎蛋香氣，才支撐着自己熬過低谷。他發現，只要黎星星在身邊，他就能感覺到活着的滋味。於是江大總裁開始了他的表演。每天早上，護士都會急匆匆給我打電話：蘇醫生，江總又不肯吃藥了，他說只有你餵他才肯吃。我趕到病房，看見江時玉一臉蒼白地靠在枕頭上，語氣弱得像只小貓：黎星星，我頭暈，可能需要喝點你親手煮的粥。我一邊餵他，一邊懷疑他是不是在裝病，結果發現這男人居然偷偷把退燒藥換成了維他命，就是為了能讓我多陪他一會兒。我氣得想走，他卻從背後抱住我，聲音悶悶的：黎星星，別走，我真的怕了，怕這10年又是一場大夢。江時玉出院後，整個江氏集團的畫風都變了。以前他是工作狂，現在他是準點下班的模範生。全公司都知道江總有個專屬的營養師，只要黎星星一通電話，哪怕是上億元的合同，他也敢隨手一扔。回家吃飯，他在辦公室的保險櫃裡放的不是商業機密，而是一張已經泛黃的舊照片。照片上是我在天台睡着的側臉。某次商業慶功宴，服務生端上最頂級的黑松露，江时玉冷着臉推開：抱歉，我未交櫃，只吃得下家裡的粗茶淡飯。回家的車上，他突然湊近我：黎星星，你還記得高中那副粉色兔子手套嗎？我愣了一下，記得。你說是贈品？他輕笑出聲：黎星星，那是我這輩子買過最貴的禮物，因為我把整個少年的自尊都買進去了。我聽着他遲到了10年的告白，心裡軟得一塌糊塗。江時玉，那你現在還想搶我的飯吃嗎？他猛地將我拉進懷裡，吻落在我的髮頂。不，我不搶你的飯了，我要搶你整個人。黎星星，這輩子的飯票，我只認你這一張。晚風徐徐吹過，原來最好的愛情不是山盟海誓，而是無論走得多遠，總有一個人願意跨越千山萬水，只為回來陪你吃一頓熱騰騰的飯。這是一個關於魏雨欣的重逢故事。如果你的身邊也有一個總是用欺負來表達愛意的人，請記得回頭看看他。如果你喜歡黎星星與江時玉的故事，請一定要幫我點個讚，並點擊訂閱按鈕，開啟小鈴鐺。你的支持是我更新的最大動力。Bye。